1969年，岩守一13岁。这一年发生了四件事。一，他的嗓子开始变声了。二，镇上架起了电线杆，通了第一部摇瓣电话。三，他爹卖了一头猪，换了一辆羊角把的自行车。四，村里嫁过来一个漂亮的表嫂，名字叫吕桂花。坐呗。像啥嘞？这新球，下班了，下班了，下午再打。那都是我不歇着，这电话来了一上午了，也该歇歇了。下午，下午。你那不吃啊？你也吃啊？哎，爸，往哪儿打了？三筐，俺打三筐。三筐？啊，我挂电话一个多月了。三筐从来没咋通过，200多里地嘞，得多少电线杆了？大爷，这是很急啊！要三筐，要三筐。你要哪里？俺要的不是恁，是三筐。我这里就是三筐，我这里就是三筐。咦，那咋会是三筐嘞？说吧，说吧，说吧，快点说，别啰嗦。恁说，恁说。按照牛三金，他是俺表哥，哎，俺有急事儿。谁没急事都不会打电话，有事快说，回头我通知他。俺叫严守一，小名叫白石头，俺嫂子叫吕桂花。嫂子让俺问一问，最近牛三金还回来不回来了？就这事儿啊？这事还用着打电话？现在广播找人。现在广播找人，牛三金，牛三金，你的媳妇叫吕桂花，吕桂花上问一问，最近你还回来吗？牛三金，牛三金，你的媳妇叫吕桂花，吕桂花上问一问，最近你还回来吗？牛三金，牛三金。你的媳妇儿叫李桂花，李桂花让问一问，最近你还回来吗？俺带着嫂子打电话回来了。这是严守一的声音第一次在世界上传得这么远。30年过去了，作为电视台有一说一的节目主持人，他的声音开始传遍了中国的千家万户。
incoming call. You have an incoming call. You have an incoming. 怎么回事啊你？怎么不接我电话呀？这不是接了吗？我是他爱人，有什么事我告诉他。你。每一期的节目都有硬伤。上一期你把电话的发明者说成是瓦特了，哼，小的时候你就学过破文嘛。胡盖盖为啥子会跳起来说他是发明蒸汽机的嘛？丢人呐！谁发明的？贝尔。哎，说、啊。手机往家里了，鞋柜上。没得时间了，马上就要录像了。今天于文娟在家。哼，我就晓得你的心头有鬼。怕那个鬼给你打电话是吧？哼，不好说。你拿我的手机给他打个电话，比回家快。还是带身上踏实。麻烦呐，沾上这种事就是麻烦。手机忘了吧？嗯，我知道。咱俩也忘了。刚有一女的给你打电话，一听是我就把电话挂了。嗨，出版社张小泉的学生。他怎么说话这么冲啊？你疯丫头，说话没大没小。我走了。节目录制之前，我先跟大家说一下啊，现在明明是白天，但我一会儿要说成晚上，因为我们节目的首播是在晚上。在我把白天说成晚上的时候，大家不要笑。大家晚上好，这里是有一说一，我是严守一，让我们重新沟通。今天我们讨论的话题是，结婚几年是个坎儿。在讨论之前，我先向大家做一个检讨。在上次打电话节目中，我把电话的发明者说成了瓦特，我们节目的总策划飞墨先生严厉地批评了我，他说电话不是瓦特发明的，是贝尔。我刚才给瓦特打了个电话，他说电话很平常，要发明咱就发明蒸汽机。看来我是错了，在此我向广大的电视观众表示深深的歉意。脑壳转得快，做检讨都要抖包袱。我们这个班应到20人，实到15人，没到的全算旷课。同意。我叫沈雪，是你们这期台词短训班的辅导老师。今天第一天开课就有这么多人旷课，好像辅导根本没有必要。你们主持的节目我都看过，在这里对你们的节目内容我不想评价，但是我想说的是，你们的台词说的都不过关。说你呢，严守一。一个是吐字，一个是发音，这些都是说话最基本的。按照我们学院的要求，一个演员站在台上不用麦克风，说的每一个字都能让坐在最后一排的观众听得清清楚楚。老师，您说的是19世纪吧？我们都有麦。哎。还有一些主持人明明是北方人，非要说一口台湾腔。上课不许带手机，你知道吗，严守一？我没打呀。我知道你们是名嘴，我尊敬你们，我也希望你们尊敬我。
您还真认真了，沈老师。我们这课也就是走一过场，应付台里的考核。哎，说的对。哎，是这个。要不您也走一过场得了。这里不是电视台，这里是大学，我是在维护学校的规定。沈雪老师，我认为您应该给我捡回来。这课没法上。哎，老师都走了，咱也走吧。走吧，该干什么干什么。我在旁边呢。好，嘉宾们，李劳同学。大风车也该，哎，玩笑开大。以后凡是我的课，你载我走。沈老师，我错了，沈老师，真的。今天早上我就找我们台长不高兴了，他让我写了份检查。您要是急着用，我就先给你，啊。错误虽然犯的不一样，但都是检查。先哄您得了。心里实在是不踏实。你讨厌呀你！待会儿来人让人看见，啊！哎呦我，你属狗的老咬你！哎呦，哎，老高突然袭击我这一堆事儿呢，今天真的不行。喂，沈毅啊，那什么，你回来吃饭吗？不回去了。忙什么呢？下午在短信班上课，策划会挪晚上了。哟，怎么这么乱呀？你在外边呢吧？哎呦，嗯，马路上正跟费老找范哲呢。那我不管你了啊。哎，好好好，你自己吃吧。不准走啊。捣乱吗？不是，家里来的电话，就是不让你走，让人看见，看见什么呢？让人认出来，看见了认出来了。哎呦，找钥匙，先找钥匙。砖头哥呀，我是于文娟。耶，林伟，我告诉你们一件事儿，今天赶集我卖了一副手机。你村里农民成天在地里干活，买手机干嘛呀？也就是一头猪类钱，跟恁说话呗。你不怕费钱？耶，打个电话顶多是两块，到北京去找恁得200多块。跟咱再说他还不信，你让收音接电话，让他跟咱再说两句。哦，他到台里开会去了，你打他手机。啥了？他管住几了？
哎，我刚才刚打过呀，通的。你是不是打错了？对呀，那还等着呢。那我给他打，让他给你回啊。啊，好好好。啊，好的，替我问奶奶好。啊，再见。忙活人家也是功的，快点，前头前头，喂，哎，师傅，哪儿呢？啊，待在我们部队在散步。那守一呢？严守一没有跟我在一起啊。你们晚上不是要开会吗？啊？对，我好像是听他说了一句，他要去开个什么会。啊？哎，是。他最近啊，特别的能吃呀。我从冰箱里给他付钱。支持移动互网，自由互联，无限可能。中国移动通信。饭吃了真的不错。我们家这个卡。好，他一直吃。所拨打的电话已真烦人，身上车上全是你的香味儿。我把车窗全打开了，正吹呢，冻死了。那你就绕着北京多兜几圈，去趟天津再回来，味儿全没了。你就那么着吧。策划会开的怎么样呀？哎，跟费某抬了一晚上杠，明儿还得接着开。你先看着，我赶紧吃片药睡。你这是找什么呀？大段要那个纪录片，算了，明儿再找吧。我先洗个澡。严守一，嗯，你身上不是你的味儿。那谁的味儿？嗯，谁的味儿？谁呀？这么晚了，谁电话我也不接。我替你接。你接他干嘛？费老的还没跟我聊够。费老的。哎呀，我的天哪！你总算是开机了。你在哪儿嘛？于文娟打过来电话在找你。哎，我跟你说。
你把衣服脱了，我想看看。脱吧。严守一离婚了，从街道办事处出来，他想再跟妻子说一句话，但这句话半天也没有找出来。半年过去了，他给于文娟打过许多次电话，但于文娟从来也不接。台词短信班结业的时候，严守一和沈雪的关系也发生了变化。他对费墨说，和五月在一起确实很有激情，但她这种女孩遇事先想到的是自己，而沈雪这类女孩很多时候还能想到别人。我想娶她。那儿子天天在那儿呱唧呱唧地练着俯卧撑，爹问孩儿啊，恁这是练啥嘞？那儿子说俺练胸大肌。你爹说练也是白练，恁再练也没恁姐大。我们河南人没那么傻，鸽子宋朝，我们河南人得教你说话。一打开电视，所有的主持人说的都是河南话，从国家领导人宋徽宗到妓女李师师说的都是这个。你们现在说的那北京话，那时候叫胡语，知道胡说八道是怎么来的吗？你才胡说八道。对了，孙权，他这才叫胡说八道。李师师是杭州人，说的是吴语。哎，飞了，就是那吴侬软语，对吧？对。哎，你是他的老师，这个是定了性的，他发不到。哎，不是的。你躲什么呀你？我又吃不了你，你有那么忙吗？喂，拜什么拜？我听得见，拜什么？大点声！得了吧，得了吧，听不见。装了，你以为我说话你能听见吗？真没劲。我在火车上回老家。喂，燕妮可真响啊，我都听到了，你却听不到。费老，做人要厚道。见你奶奶，你怎么介绍我呀？费老不是已经给咱俩定了性了吗？你是我老师啊，费老，我就说我是你女朋友得了。哎，那我麻烦就大了。哎，严守一啊，这回到了你们老家，我倒是想见一下吕桂花啊。就你骑自行车带她去打电话那表嫂吧，那才是你初恋。腰已经水桶一样了。人已经搬到200里以外的炕上去了。费老要是有兴趣，我可以陪你去瞻仰。那就算了。我们坐床，盖门楼的砖灰沙，这是3900，三天吃饭是600。这一共是4500。嗯，张大哥，嗯，这是屋钱，你都拿着吧。你乐意谁呢？他是恁的，不然呢？别啰嗦了。恁俩你也不是活一个吗？
这样啊，马空别说了，别钱。谁呀？鲁智信叫我去杀猪，看我买了个手机，他也买一个，他北京没人呀。俩烧包，一条街上放个屁都能闻着味儿，喊一嗓子不比拨号码快。农村人，农村条件差，你不习惯吧？嗯，农村好。老人家，早就想来看你来了，所以就是不带我来呀。耶，你的气色不好。有的时候啊，胸口有点发闷。俺石头老说，他在电视上说的话都是你写的。他打小啊就淘气，你听我多说说他。所以常给我说啊，他从小就没得妈，你老人家把他带大的。六零年闹饥荒的时候，没得吃的，屋头就剩下七块红烧了。娃儿多，你最爱他，一个人就给他尝了三块，晚上都被耗儿叼起跑了。就是老鼠。哦，后来呀、啊，老鼠也饿死了，人呐、啊、就开始吃树皮和草了。洗脸吧，热水。吃饭了，黑狼。啊，吃饭吃饭。你慢点。哎，来来来，慢点。这房子不修也中，我跟石头说呀，他就是不听。你说我都九十四了，还能活多少天呢？花不住。花得住，我看你也就像49。马屁拍的不着调。在这儿，俺是手机的哥。在北京，那是他哥。哎，对头。好了，哎，心意我领了，从不喝酒。来来来，我们以茶代酒。那要是不喝，俺这个脸算是掉地上了。哥，安静点好。去，恁算个啥？哥，费老真的不会喝酒，俺替他喝，中吗？呀，妹子这一喝，俺这个脸算是实实的。好了。嗯，反正喝了。哎呀，喝了，慢点，喝了。干嘛老让我喝？你干嘛不喝？精神三鲜，俺得喝。奶奶，他们欺负我呢吧？过去我们河南穷，好不容易买瓶酒啊，自己舍不得喝，先紧着客人喝。嗯，再来一瓶。嗯，好，三鲜，哎，真贵。哎，娟儿，不能喝就不要逞强嘛。这酒我得喝，喝下去了，咱北京人的脸不就实起来了吗？哎呦，哎，赶紧去给我倒水。倒彩。小鱼，这村里能有多少表哥呀？我让他们一个一个把脸都给实起来了啊！哎，我不喝了，你们河南人太不讲理了。我这找了半天咋不见你人影呢？你喝他们的酒了，也得喝我的。我的脸还掉在地上呢。哎呀，这个土票，叫我答应。喝，哎，我手招不住，你弄啥来吧？出去，你高兴吗？是文娟叫你捎给我的。你不要他，我要他，还替我捎给文娟，跟他说他不是我孙媳妇，也是我孙女儿。严守一临走的时候，又给老家装了一部电话，但老人有什么事儿，他
还是托人给他带口信儿。几个月后的一天，老太太托严守一给费墨烧了一袋红枣，还烧了一句话：“枣能补心。”费墨对沈雪说：“这枣吃下去，责任很大。”我常说哈，我们做节目就应该像坐火车一样，啊，小站不停，大站才停。我还要说，我们做节目，哎，要像拌萝卜一样，那个萝卜。喂，什么事儿？你别来，我不在台里。别编了，我都看见你那车了。把电话给门卫吧。喂，我严守一啊，给他登记。哎，萝卜下了吧？你那车往那儿一停，谁都知道你跟台里。明儿我停后边去。您说，您接着说。好，我们就继续说啊。我就直接说萝卜。这个萝卜皮呀、啊，通常人们认为它是无用的。这本儿本儿给我。这老邓不等了。要等呢？咋个不等呢？我不能每个人来都来说一遍吗？小马，你快点。啊。来来。那我就不说萝卜了，我说狗熊。我觉得我们做节目就应该像狗熊掰玉米一样啊，掰一个就。有电话了，有电话了。哎，对。啊，行。哎，我听见了啊，一会儿我给你打过去。肯定是一女的打的，又编编。费老，对面说什么我给你学出来。开会呢吧？对。说话不方便吧？啊。那我说你听。行。我想你了。哦。你想我吗？嗯。你昨天真坏。嗨。你亲我一下。嗯。那我亲你一下。听见了吗？开会呢，把手机都关上，认认真真听费老讲，要严肃。严肃？我看你就是最不严肃。我把手机关了。你们也都关了？我都关了，改震动了。关上了。关了。好，我们继续来说啊。我刚说啥子了？你刚才说火车、萝卜、狗熊、玉米，你要说什么呀？是啊，我要说啥子？我自己都不晓得我要说啥子了。哎，我看我们就做一期这样的节目就挺好的，就叫手机。我不在台里啊。哎，这个瞎话是张嘴就来。严守一，手机连到你的嘴，嘴巴连到你的心。你拿起手机来就言不由衷哦。哼，你们这些手机里头有好多不可告人的东西嘛。啊。再这个样子下去，那个手机就不是手机了。是啥子？手雷。是手雷。在你说不在，严守一，我觉得你特别不大气。开会呢。去年在青岛你不是也在开会吗？是谁半截溜出来跑到我房间里了？冷静。哎呦，你都堕落到撒脏水的地步了，你也太让我失望了。怎么了？你是觉得我要亲你啊？还非亲你不可吗？亲你啊。别冲了。自打跟了那个教台词的好了以后，你还真打算改邪归正了？要结婚了吧？什么时候结啊？我给你当伴娘去。
一会儿过来。别害怕，今儿找你来是谈正事儿。飞墨想在我们社出一本书，社长说了，想让你给写个序。我给飞墨写序，不合适吧？你要是写书，我倒可以写序。像你这么没文化的，我也不脸红。行啊，行啊，我写，正愁没钱花呢。嗯，书名就叫《有一说一》，彻底揭露你的丑恶嘴脸。封皮还得注明了，少儿不宜。我觉得书名应该叫《我把青春献给你》。不要脸。都几点了，这么晚还嚷嚷，赶紧睡觉去。赶紧睡觉。人呢？都夜里一点了。我不知道，我什么都不知道。你怎么在啊？我生病了。都两点了，你先回去吧，别跟我一块熬了。我不回去，我还得看你怎么逮学生呢。切，你这人心里怎么那么阴暗呢？还拿这事儿当好事儿了。哎，昨儿我收拾你的包，那里头怎么那么多靓女的照片啊？我说累了，正找接班人呢。有你看上的吗？都不着调。陈老师，我给你提个意见行吗？嗯。别老翻我的包，这个习惯不好。切，讨厌！干嘛呀你？没少喝呀。You have an incoming call. 喂。啊，你说你说。啊？谁的呀？响，真响啊！那么多的玩意儿，一眼就能看出来哪个响。哎，对了，一会儿见文娟的时候啊，你就不要往回招呼了，那么久她都瞒到你，那恐怕覆水就难收了。本来呢，文娟也不想让我告诉你，我一想生娃儿那么大的事情，还是跟你说一声的好。你说你这个人，哎，太大意了嘛！离婚的时候她怀孕，你都不晓得呀？哎，他是在惩罚我。特别舒服。哎，手艺来了。哎，我听说呀，人年龄大了生孩子特别聪明。手艺，看到你儿子了？啊，看着。太好玩了。
娟子，这个是刚炖好的鸡汤，来喝一口。来来来，陈姐喝一口。文娟啊，我呢给娃儿起了个名字，不晓得中不中你的意哈、啊。是个儿子嘛，就叫他岩石，哎，不是那个石头的石哈、啊，取个谐音，一是说娃儿长得结实，二是说这个娃儿呢长大了以后实实在在。啊，娟子，我们家老费啊，就为了这个孩子的名字，昨天折腾了一夜。娟子，奶奶又让烧给你的。奶奶说你还是她孙女。你和孩子有什么事儿，随时能找到我。从今天起，我这手机24小时都为你开着。燕子，麻烦件事儿。帮我把那手机拿开，我不找谁。知道了，别迟到了啊！一二三，哎呦！一二三，哎呦！一二三，严守义，就是你喊的勉强，你是不是等着和陈雪结婚再喊呢？我想喊的是，嫉妒死我了！看好我们的铁后卫就行了，查学生的事就包在我身上了。来，小苏老师，真不错啊！不行了，新郎来，新郎，谢谢谢谢，白头偕老。没事。哦，白的白的还是白的。哎呀，勤勤再勤勤，勤不够咱绕着勤，咱保着勤。月亮代表。我的心，喝够了吧你啊！又是一年春来到，人结婚你干嘛那么兴奋啊？满天人喝酒都一个点儿一点儿的抿，你倒好，一杯一杯的干，不容易。全暖大了。我把那瓶酒换成水了，小苏演的可真像一个这，哎呀，我真不行了，这你看出来了吗？他说以后我结婚，他也这么照顾我。你真行啊，不容易，就得相互帮忙，真是不容易。哎，哎，哎呦，华蓥山。巍峨耸立，万丈高，嘉陵江水。怎么那么爱收拾我这包啊？哎呀，这手机是谁的呀？费老手机坏了，季鲁给他买一新的。你们给费老买那么花哨一手机，人女的才用这种手机呢。
严守一，晕死我了。这手机是给一女的买的吧？我实话告诉你，那个手机是我给于文娟买的，她生了个孩子，是我们的。我说你怎么那么兴奋呢？原来是喜得贵子啊。什么喜呀？是愁。你比小苏演的好多了。打算怎么办？嗯？什么怎么办？好办，我走，你接着跟他过呗。不是，你是个骗子！那他这事儿我也没想到啊。送你们上机场了。他自己要了个出租车，到了我那儿你就放心吧。哎，那大人孩子有什么事儿你告诉我，我随时过去。行，哎，我走了。哎，我回去吧。孩子满月之后，于文娟被他哥接回南京老家休产假，在娘家一待就是半年。这期间严守一往南京寄过两次钱，但都被退了回来。这就是一孤岛，守着一灯塔住了一百来户人，别说是汽车了，连自行车都没有。给我们出版社写书的作者，凡是想找清静的，我们就给他发这儿来。中国移动通信。大家晚上好，这里是有一说一，我是严守一。我们今天讨论的话题是人该不该撒谎。我们每个人从早上睁开眼睛到晚上闭上眼睛说的话大概有2700多句，有的人还说梦话，那就再加上30多句。人该不该撒谎，请现场的朋友踊跃发言。您请。这有什么可讨论的，做人本来就不应该撒谎。我在动物园喂了一辈子老虎，他一个不会说话的东西我从来没骗过他，每天该喂几斤肉我就喂他几斤肉，一天都没骗过他。您就是骗他，他也不会跟人说去，可您要老是缺斤短两，他可就把您的分量也一块算上了。只要会说话他就撒谎，问题是谁在撒谎。你像我们也就骗骗亲戚朋友，像您这样的公众人物就不一样了，您一撒谎影响可就大了。我听出来了，您的意思是咱俩一块出去，你骗我可以，我不能骗你。沟通从新开始，中国移动通信。两家西桌屋，两家，其实我说呀不叫两家还好些，一叫两家呀就有些暧昧，这个就叫欲盖弥彰啊。我们老板不是这意思。那你们老板啥子意思？是因为我们有四两。哦，哪四两嘛？良家妇女用善良的心，优良的服务，给顾客留下良好的印象。那我要是觉得不良好呢？
你是我们老乡，你咋能觉得不良好呢？要是你觉得不良好，老板要扣我们奖金的。嗯嗯，没关系，他就爱抬杠。天气预报说明天降水概率50%。那是带伞好还是不带伞好啊？你为鱼儿筹谋啊？晴天也还是带到把伞好哦。你咋个晓得哪块云层要落雨呢？老板，你的手机在口袋里头震动。嗯，是吗？还真是啊。喂，谁呀？挂了。你再给他打过去呗。算了，不认识这号码，肯定又是记者，甭给自己找事儿了。哎，今天的报纸呢？在我这儿垫着呢。我要上厕所。你上完厕所再看不行啊，非这儿给我捣乱。你不睡觉弄它干嘛呀？我不弄它，明儿你又说刮胡刀不好使。就这版，战争这版，我看这张。行行行，你等会儿，等会儿，等会儿，都让胡茬给腻住了，它能好使吗？行了。嗯，心系顾家，真像于文娟。我转了一圈，找的还是同一类人。我可不愿意做于文娟二世啊！攻入总统府，不见决战，一军神秘消失，诱敌深入还是引狼入室？上厕所干嘛不脱裤子？给谁打电话？既然是给于文娟他哥打电话，干嘛还背着我？假模三道的要报纸往厕所里躲，你也太处心积虑了吧？笑什么笑？还好意思笑呢？处心积虑证明在乎你。从你知道他有一个孩子，你就显得特紧张。我跟你说多少回了，一个女人带一个孩子，
照顾他们和旧情复发是两回事儿。放心，圆梦不可能重温。我说不让你照顾他们了吗？我是觉得你心里有点飘。我哪飘了？你今儿洗脚的时候，你这手机好好的，干嘛改震动啊？有事瞒着我吧。我是一个犯过错误的人，早改邪归正了。我可不愿意做一傻子。我又不是离了你就活不了。讨厌。姑且一检查。你在这儿等我，先别过来啊。哎，我给孩子找了一保姆，人挺老实的。你后来寄的钱我都收到了，没告诉文娟。哦，你儿子会做了。哦，是。这电视上一有你的节目啊，只要文娟不在，我就让他看。哎，是。这次送文娟回北京呢，本来没想给你打电话。嗯。可是文娟遇到一麻烦。嗯嗯。你看你能不能帮帮他？他原来待那公司解体了。既然这样呢，我就留他在南京多住了些日子。嗯。这不这几天他又想回北京了，你看你能不能再帮他找个工作？这是来北京之前照的，我知道你想孩子，不过最好现在先别见，咱们一步一步来。户口本上姓也是随的我妹，咱也一步一步来，好不好？好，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辛苦辛苦。我怎么觉得你越活越抽抽了？给人家费墨写一信，你还带着条件？跟你们社长说，于文娟会打字。你没跟我们社长说去吧？你跟于文娟离了婚，又没娶我，我不欠她。喂，那在雅宁那牛排店呢？出版社的几个人给费墨写序的事儿，嗯，可以啊，来吧。沈雪要来，更好。让他给云文娟安排工作吧，不能光占便宜，也得为受害者做出点贡献。安排到戏剧学院吧。要不你先走得了，我就不跟你见外了。我今儿还非见他不可。螳螂捕蝉，黄雀在后，他就是那黄雀。这儿呢，这儿。人呢？上洗手间了。你坐这儿。哎哎，小姐，牛排再来一份，七成熟了。您稍等。哎。沈雪吧，我是出版社五月啊。你就是五月呀、啊？坐吧。哎，徐社长临时有事提前走。嗯，他明天早上坐8点钟的飞机去西安的书市。刚才我逛商场的时候给你儿子买的。嗯，好。哎呀，我一看见牛排肚子就饿呀，我先吃你的。是是是是是。我也是，吃上这口就上瘾。沈雪要是饿了，一分钟都等不了。一会儿你吃我的。
小孩的衣服买的真好。我来之前你们几个人吃饭？三个呀。严守一，重要的碗筷我就能看得出来，你们一直都是俩人。不是社长走了，服务员给收了。你的台词练得有点退步啊。你要干什么呀你？非把我叫来拿他示威呀？确实就是我们俩，就我们俩。可是呢，也是为费墨出书写序的事儿，啊，怕你多疑，我才这么说的。你老这么疑神疑鬼的，我都不敢说真话呀。那他怎么也这么说？社长明天要去西安。哼，我没来之前，指不定你们俩怎么预谋呢。说了要改邪归正，旧情复发吧，你这是。你把事情分析得这么有条理，你干嘛呀你？我是找老婆，不是找他们间谍。你干嘛呀？我不管，我就是不想你再理他了，我不想你跟他打电话了，行不行？行不行？说。行。想，真想。从你妈搬到矿上就再没见过。叔，阿玛可是一再点上开你就笑，他说跟他到镇上打电话来，不是你，你哪时候根本就不会起身。吃面嘞。哦，你叔啊现在是瞎话张嘴就来，我得赶紧走，招生组得开会。看我明天啊跟你把名先报上，考试的时候别紧张，老师让你做小品，你就做那些身边发生的事，听见没？这是俺妈逼嘞，其实俺不想当明星。那想干啥嘞？俺想给俺叔叔主持节目。听见没？人家是想接你的班，根本就掀不上我们那儿。主持人好党。不就是说话呗。哎，我打了。不让我接，原来是有人送。车不好，人好。一个社科院的研究生，学美学的，对我有些崇拜。费老一再教导我们，麻烦。您这可是顶着麻烦上。严守义，做人要厚道。下面呢，我们就有请本书序的作者严守一先生，来上来跟我们说两句。有请。我认为书分两种，如果让我写一本书，就是给大家解个闷儿。但像费先生的著作，对我们认识自己是有指导作用的。我读了费先生的书才知道，人类在学会说话之前用的都是肢体语言，把一件事说清楚很难，要跳半天舞。骗人就更难了，比划一天也不见得把谁骗了。学会说话之后，骗人就容易得多，动动嘴皮子就行了。
我明白了，袁老师的意思就是说大家都要以诚相待，那您做的这个有一说一的节目是不是就要从这个谈话类节目变成舞蹈类节目，每次节目开始严老师要先领舞。哎，这样好不好，严老师在这给大家来一段吧。我敢说这书一面试盗版马上就跟上了。嗯，可能你不信三天。我这个书一不是写的风花雪月，二不是写的啥子凶杀呀破案呐，盗版的人无利可图，看不起。打了，真是打断了骨头连到筋呐。放你这儿吧。啊，放你这儿。沈雪她应该接受这个事实吗？这不还有宇文娟呢吗？让她看见，这不是件舒服的事儿。我那个老婆原来也不接受沈雪，但是最近我发现了两个人的通话非常的频。打扰一下，戴老师能给签个字吗？不是，两个人通话非常频繁，沈雪这些日子变得也有一些虚头。我说的不是这个意思啊，我是说世界上的事情怕睫毛。对不起，我想麻烦你帮我签名。行了行了，下一个吧。牛彩云到。老沈到。你爸爸是做什么工作的？矿工。那你就是矿工的女儿，你表演一下你爸爸下班之后回家做的第一件事儿。怎么了？不回来了？下一个吧。吴思雨，大姐，走了，哎，走了，哎，大姐，哟，大姐，走了，大姐，大姐，哎，老爷，大姐走啊，走，刚才人多没时间说，特别感谢，把我前期的工作解决了啊。五月都跟我说了，这事儿从始至终都没让宇文娟知道跟你有关系啊，咱们再联系啊，好嘞，好嘞啊，小。这是老爷，哎，老爷，这是往上的啊。Thank you.
刘大云，事儿怎么回事啊？没影了，跑这儿瞎白活什么呀？我正研着嘞，不是叫安爸吗？安爸明天回到家做了第一件事，他就是传闷啊。他每天挖完煤回来就不洗个脸呢？我傻，隔辆自行车就走。你就不能让他跟你妈说两句话？他跟俺妈没话。你可真行啊你，跟你叔说去。打的电话暂时不在服务，您稍后再拨。玩吧你。别往上哭。真哭啊？什么呀？香水。知道你新买了一电话，有这功能。你录它干什么呀？那得看你对我怎么样了。我娶不了你。我没那么天真。我给你老婆找了一工作，你也得给我找一工作吧。你不是有工作吗？你们有一说一，不是正在招主持人呢吗？我报名了。我不希望有竞争者。叶太，哎，你这是讹诈呀？是交换。三年了，你不能让我什么都得不着吧？这事儿得从长计议。严守一，这事儿没商量。我还告诉你，你真以为我们社长给于文娟安排的那份工作是给你面子啊？他是占了我便宜。叔儿，你能不能来？俺事儿让俺往枕楼烟，枕杨楼他们又不忍，下次俺可不能在那吱声了。嗯，你不是实诚。你是缺心眼儿？你怎么跟人孩子说话呢？明年吧，明年你早点来，我给你辅导辅导。喂，谁啊？燕儿，严守一的。我还以为你找我呢，找他干嘛不往他手机上打电话？关机了，等着啊。李燕。哎，李燕。燕子。老爷，干嘛呢？好了，我在车站送人。费老师不是有什么指示啊？他没回来呢。你们下午是在希尔顿酒店开会吗？啊？哎，你等一下啊！哎哎，你先彩云上车吧啊！到老家来个电话。再见。啊、哎哎，再见再见。哎，老见。哎，你说。你们是在希尔顿酒店开会吗？啊，对，是在希尔顿酒店开会呢。你去了吗？我得送人，先走了一步，会还没散呢。哦。嗨，你们家费老你还不知道啊？他不说痛快了，谁敢说散会啊？陈姐，啊，李燕急了。喂，他们合着伙的骗我。哎，燕儿，你别着急啊，哎，你慢慢说。他根本不是在希尔顿饭店。嗯。嗯。好好。
就这样。李二洗衣服的时候，从废墨裤兜里掏出一张房卡来，是友谊宾馆的。李二问他跑那地方开房干嘛，废墨说你们小子在那儿开会。李二不信，就给你打电话，故意把友谊宾馆说成是希尔顿，没想到你上当了。这不正好说明废墨撒谎。老板，回去吧。误会呀、啊，但是哪个有人相信呢？房间我是开了的，但是没有上去。在咖啡厅左耳轮到，左思右想，我心头一直在挣扎，还是怕麻烦。20多年都睡在一张床上，确实有点审美疲劳。还是农业社会好啊。那个时候交通啊通讯啊都不发达，你仅仅赶考几年不回，回来以后你说啥子都是成立的。现在紧太紧了，心里人都喘不过气来了。带上吧。听我说，我知道你要说处心积虑是因为你在乎我，怕我多疑，对吧？
你干嘛要把照片放费墨那儿啊？让人怎么想我呀？我呢？你特恨李燕吧？昨儿李燕把照片给我的时候，我也觉得她不怀好意。可是我现在很感谢李燕，我不仅感谢李燕，我还感谢费墨出了这么档子事儿。我想了一宿，我就是个傻子，我还去劝别人呢。其实我跟人一样。这一照片，他跟费墨昨天那事儿，他怎么能一样呢？我说的不是照片的事儿，我说的是费墨撒谎的事儿。我说的也不是费墨撒谎的事儿，我说的是你为什么要替费墨撒谎。昨儿在火车站你干嘛关机呀？昨天费墨不让我开机，我哪知道他是怕李燕给我打电话呀。你急什么呀？你但是昨天没开机吗？你现在成天都关着机，要么就不在服务区，都是怕李燕给你打电话。你一定有别的事。你帮费墨骗李燕，费墨再帮你骗我，你们不就是这种关系吗？你要是这么认为，那我就没法说了。你是没法说，因为你心里有鬼。看好了啊，开着呢，给你放这儿，你捉鬼吧。大家晚上好，这里是有一说一，我是严守一，今天我们讨论的话题是有病。这个话题是我们栏目的总策划费墨先生搞的，当然他说的有病不是指身体有病，而是指心理有病。心理有病不像身体有病那么容易诊断，但是心理有病也会反映在身体上，比如说失眠、心慌、手脚发麻、语无伦次。对不起，我忘词了。不谈了，不谈了，有点乱。行，开始吧。人为什么会心里有病呢？据费墨先生说，生活很简单，你把它搞复杂了；或者生活很复杂，你把它搞简单了。这是费墨的通话记录，这是严守义的通话记录，这是您二位的证件，您下次带着机主本人的身份证来办理。谢谢啊，不客气，再见。看看，都是给那个骚货打的，你看，一天能通四次电话。还说坐而论道，他一个星期也跟我说不了这么多的话。严守一倒没什么打，就是昨天有一个电话号码，一气儿打了一个多小时。凡是超过五分钟的，就肯定有问题。别不是记者吧？他们有时候也没完没了的。你可以用手机给他打过去啊，看对方是谁。如果是女的，你听他这态度，你就知道他是谁了。
算了，先回去吧。走。You have an incoming call. You have an incoming call. You have an incoming call.我想见沈雪，你看着办。怎么不开灯啊？你想看什么？雪儿，咱们在一起多长时间了？两年了吧？我现在的处境很困难。五月想见你是想给你放一段录音。你说的对，我跟飞墨是一样的。前几天我也和五月在宾馆房间里待过，我比飞墨更糟，他把过程都录下来了，他在要挟我，他要取代的不是你，他要取代我。他要到有一说一当节目主持人。You have an incoming call. You have an incoming call. 喂。我知道了。从上午开始，老家来了十几个电话，没人接，又打到尤文娟那儿。我奶奶不行了，她等着我呢，我得马上回去。
早回来办事儿，说能跟老人耍上话了。俺那三更时还说嘞，你来不来没啥，就是想跟孩子见上一面。俺那交代，里屋有半根黄豆，是这去年秋季在地里捡来，让给他办事儿的时候换成豆腐待可用。俺奶还说吊孝的时候也让鲁智信喊嗓，他嗓门大，别人给两根烟让你给他三颗。俺奶还说不让你哭没用，说你整天在电视里说话，把嫂子哭哑了，耽误工作。俺奶还问起上次来的那个姓费的朋友，说他是个好人。严守一回到北京以后，从此就不再用手机了。入冬后他患了感冒，很长时间都没有好，感冒又导致了声带发炎，嗓子像少年变声时一样沙哑了。他向电视台请了假，在家里养了半年病。半年之中发生了几件事。一，五月去了有一说一当主持人。二，费墨出国了，去了爱沙尼亚，据说在一所语言学校教中文，从此杳无音信。三，他和沈雪分手了。除夕那天晚上，他们在一起吃了一顿饭，他对沈雪说：“我有些想念费楼。”变得真快啊，没想到连你也变成 IT 界的人了。就是去年考试的时候在操场上碰着的，他们正好在挑推销员呢。叔，我们公司老总想请您当我们手机的代言人。我嗓子哑了，代不了言了。不用您说话，有人给您配音。叔，这是我们公司送您最新的样机。叔，我们这个手机可先进了，我来给你演示演示吧。开机，它呀带移动梦网卫星定位。本机现在的位置是北京市朝阳区大西洋新城210楼3门21B。我不要手机，没人找我。我还找您呢，我给您照张相吧。